把手拿出来。世上最美的人，他却是世界上最疼我的人。她只是一个普通的女人，她却教会我做顶天立地的人。她不是懂得很多的人，她却用所有宠爱我的人。她只是一个平凡的女人，她却是我心中最亲最爱的人。这个人就是我的妈妈，给了我一个温暖的家。第一次流泪是她为我擦，所有的委屈在她怀里融化。亲爱的妈妈，而我是妈妈放不下的牵挂。思想的妈妈，儿女们心中妈妈最伟大。她不是世上最美的人，她却是世界上最疼我的人。她只是一个普通的女人，她却教会我做顶天立地的人。她不是懂得很多的人，她却用所有宠爱我的人。她只是一个平凡的女人，她却是我心中最亲最爱的人。这个人就是我的妈妈，给了我一个温暖的家。第一次流泪是她为我擦，所有的委屈在她怀里融化。亲爱的妈妈，而我是妈妈放不下的牵挂。思想的妈妈，儿女们心中妈妈最伟大。她不是世上最美的人，她却是世界上最疼我的人。她只是一个普通的女人，她却教会我做顶天立地的人。她不是懂得很多的人，她却用所有宠爱我的人。